见过跑了30万公里的猛禽吗？这台2代猛禽到现在跑了30万公里，车友反馈报故障码，经师傅检查发现是3元催化故障，以及启动时有异响。直接更换一套新的原厂配件。3元催化老化故障以后，排放出来的尾气臭可能导致年审的尾气检测不通过。如果3元催化堵塞，会导致发动机性能下降，油耗增加，另外还会导致氧传感器频繁报错，导致损坏，增加维修成本。把新的原厂配件安装上去以后，经师傅检测试车以后，故障码已消除。另外，经师傅检查，发现启动时的异响来自发电机，所以发电机也安排了一套原厂配件。而且旧的发电机看上去很明显的有阻力感，新的配件就很顺畅。另外，车友还安排了一套新款猛禽2的拉花。另外3代猛禽也可以安排